想到了一个能抓住外星人的方法了。什么方法？欺负小孩。哎，等会儿，哎，你们这几个小家伙去哪儿啊？这是？你们怎么见到马叔叔也不叫人啊？我可找着茬了！你们必须得赔偿我的精神损失。见着你们一次欺负你们一次，见着你们一次无理取闹一次。你想怎么着？你怎么这么大劲儿啊？回头来人解释。走吧。哎呦，走！我好心送你们礼物，你们就这样对待我啊？3、2、1，他多不多？3、2、1，外星的家伙，朱古力随便拿可乐，这里的故事有3秒。哎，听听好，坐不坐的飞船来报道，走，需要你，神奇的电子变得喜欢你，走，需要你，和我一起去到底。哦，运气不太好，走的明天也都会睡觉。啦，我的大睡觉，慢慢回家一定会发飙。嘿，上课又睡觉，老师的脸色变得很糟糕。切，批评受不了，突然想起你外星的法宝。走，需要你，大眼睛的外星兄弟。哇，累死我了！终于成功了，救生舱的最终调试终于完成了。哦吼！嘿，哎，不对啊，救生舱完成了调试，也就是说我可以回步行了。太好啦，能回家看看，回家看看。回到了步行，我就不用修飞船。咦，哎，不对，我要是走了，那船长和飞船怎么办呢？阿笨呐，你可以去步行上找援兵啊，不用自己修飞船那么辛苦啊。哎，那会不会被人笑话呀？而且把船长扔下也不好吧？还有纽扣和真诚他们，要是我这么走了，他们会不会想我呀？而且我要是走了以后，他们被欺负怎么办呢？对呀，我送给他们一件礼物，让他们以后不再受欺负，我不就可以放心走了吗？好，就这么办。媳妇儿，我终于想到了一个能抓住外星人的方法了。真的？什么方法？我的方法就是欺负小孩，怎么样？你一个大孩，你去欺负人家小孩，你好意思的吗？你是大老爷们儿不是？不是，媳妇儿，你听我把话跟你说完啊。我欺负小孩不是为了欺负小孩而去欺负小孩的，明白了不？啊，你是为了欺负小孩他爸？你真看得起我？就我的身板还欺负小孩他爸呢？我的意思是说，我们去欺负了小孩呢，小孩就去找外星人来帮忙了，这样我们就能抓住外星人了。明白不？就是小孩去找外星人帮忙，咱们顺着这条线索就能知道外星人在哪了。顺藤摸瓜。你傻吧你？怎么了？你怎么不说人小孩要是不找外星人帮忙，直接去找家长了？咱俩以后在小区还怎么混呢？找家长？不找外星人？媳妇儿，你说这帮小孩他都不小了，怎么有点什么事都找家长啊？这不行，这样咱们得重新想个招，就是我们欺负了他呢，他不去找家长，还找外星人来帮忙，想个招。这个艰巨的任务就交给你来完成了，不完成不许吃饭。还不许吃饭啊？对呀，不许吃饭，去做饭去吧。还得我做饭？对呀，你做饭。哎呦喂，我怎么就这么倒霉啊？累死我了，累死我了！从小到大就没这么累，没想到这中暑这么累。你还敢说累？沉东西是我拿的，坑也是我刨的，你累？得了吧，你还说了啊？那个倒水那是不是体力活？埋土是不是体力活？再者说，你力气大，你就得多干。行了，要是给我一枕头，我站着呢就着。我都能吃掉一头牛。哎，对了，因为我妈来的时候不给你带那个面包和火腿肠了吗？给我吧，我饿死了。你不有吗？都吃完了，回头还你还不行吗？行，
要不是看在你做好事的份儿，我才不给你还了。行，加利息。知道。给你，这还差不多。哎，你干什么？还给我！什么好东西啊？有好吃的不分享，见者有份儿。行了吧，你俩还好意思说今天小学植树，你俩为什么不去？我俩有病啊！你俩是狗有病，哪儿有病啊？我头疼啊！哎呀，我腰疼。腰，你多大点儿你就有腰啊？我看你俩就是装病逃避劳动。哎，这话不能乱说，我们俩假条可是群主任亲自批的。就是这话，你们俩要是乱说，可是要负法律责任。你指我，你再指一试试。哎呦，你说我不敢指你是不是？你就是不敢，你又没人指啊。瞧你吓成那样，不知道的还以为被号表了。我告诉你们俩，今天我是累得没劲儿，没法教训你们。要是我有劲儿，早就教训你们了。你是不是没劲儿？对，手上去啊！干嘛？纽扣，教训他！我要能动头，我早教训了。行了，哎，你们吧，用不着是吧？快用吧。气死我了！纽扣，你也真是的，你怎么不帮我教训他们？我要能帮，我早帮了。你俩怎么了？还哭上了？哦，我明白了，种树累的嘛。虽然我也很累，但是我觉得这是一项非常有意义的活动。你想啊，既锻炼了自己，又美化了环境，我觉得收获特别大呀。为什么要哭啊？你知道什么呀？刚才帅哥和高盛趁我们俩没劲的时候，把我们俩饭抢走了。饭。嘿嘿嘿嘿，这就是大力士光球。这里面的电波啊，可以刺激人的神经和荷尔蒙，让人变得超级有力气。嘿，这样我就可以放心的回步星了，他们也不会再受人欺负了。哦耶！喂，你们两个干嘛呀？没劲儿说话呀！我都听见了，你们感谢我吧，快点儿！感谢你什么呀？我发明了一种大力士光球，可以让你们永远充满力量。现在就通过通信器把电波传到你们身上。怎么样？有反应了没？喂，你们俩怎么睡着了？臭小子，起来！干嘛呀？我们累。快起来，你们俩！干嘛呀？我的钱呢？什么钱5块钱。不知道啊。不知道。我藏在客厅非常隐秘的地方，你妈一辈子都找不着，现在找不着了。还隐秘呢？不是在那破花盆里吗？藏在花盆里不隐秘吗？对不起啊。不对，我还没说我藏到哪儿呢，你们就知道，肯定是你俩拿了，赶紧还我。哎呀，姨夫，你应该谢谢我们俩。我凭什么谢你们？那个我们买零食的时候，周老板都说了，是你的钱都欧巴坏了，再不用就用不了了。啊！哎呀，我那5块钱怎么就欧坏了？那我不管，欧坏了也是我的，赶紧还我。反正我俩就没钱。哟，跟我玩赖是吧？你可没钱，没钱就劳动补偿。劳动都已经劳动了，累死了。给，谁让你们俩平时不锻炼，种2棵树就喊累。想当年我年轻的时候，从一个山头跑到另外一个山头，我中间都不带歇脚的我。行了，姨夫，你别吹了，你想歇也歇不了啊！你妈都跟我们说了，你那是偷葡萄被狗撵的。胡说！我那是跟狗赛跑呢。当我跑到另外一个山头的时候，我往下一看，它在山脚下吐着舌头呢。行了，姨夫，你别吹了就。行了吧，那就是说我们怎么劳动啊？劳动你们，放那边来。
你们俩给我捏捏腿、捶捶背吧。我们都累成这样，还帮您捏捏腿、捶捶背啊？你们俩累，能有我累吗？我从早到晚上班，我辛辛苦苦，晚上回家被你妈欺负，我辛苦命苦，我容易？你说我容易吗？上辈子我欠他的。哎，行了，你别说，别说，行，你前腿还是后腿？前，我兔子呀，我前后腿，一人一条腿，有多大劲儿使多大劲儿啊！来吧。你怎么了？你们俩复仇的吧？腿快捏断了。我没使劲儿啊。还没使劲，再使劲我就坐轮椅了。我，哎呦，还骗我说累得没劲儿了。要不然我再给您捏捏。行了，腿就不用捏了。你们俩给我捶捶背吧。我告诉你们，别使那么大劲啊。那捶哪儿啊？就捶就这一片吧。哟，怎么了，媳妇？你说我容易吗？上辈子欠你们俩的，要折了。媳妇，爸，你怎么？媳妇，哎呀，怎么回事？怎么突然劲儿变这么大？就是，你说他们劲儿再大，也不至于把衣服给拍地下。对。不好了！怎么了，马爷？我刚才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力气一下子变得特别大，我刚才一使劲儿把我椅子掰断了。我没开玩笑，是真的。我们信，我们这也突然变得特别大，刚才我们一不小心把衣服给拍地下了。对，我爸还拍在地上，说他腰没知觉了。对。这怎么回事啊？是不是幻觉啊？不知道，我试试。你打我干嘛？你这装的吧？你才装呢！蚂蚁的打我！怎么回事啊？你打我！别哭了。这肯定跟多多有关。我刚才洗衣服的时候，模模糊糊的听见多多跟我说什么，说的什么我也没听清，结果就感觉针扎了我一下，就成这样了。我也是，我们两个睡觉的时候也听到多多跟我们说什么了，但说什么也没听清。那咱们去问问多多吧。哎，等会儿，哎，你们这几个小家伙去哪儿啊？这是？哎呀，回头再跟你说吧。走了。哎，你们怎么见到马叔叔也不叫人啊？叫啊！人是吧？嘿嘿，我可找着茬了啊！算你们倒霉，你们必须得赔偿我的精神损失。您这不是无理取闹呢吗，马叔叔？对呀，我就是无理取闹的，怎么着啊？从今儿开始，我见着你们一次欺负你们一次，见着你们一次无理取闹一次。嘿，小子，你想怎么着？你没事吧？不带这样的，你怎么这么大劲儿啊？回头再跟你解释。走吧。等。哎呦喂，这说好了是我欺负你们的吗？怎么被你们给欺负了？哎呦！什么？把我们都变成了大力士？我说你息怒，夏夏，对不对？你也太不像话了吧？怎么能不征得我们同意就对我们使用外星工具呢？对呀，你像现在都出了事故了，怎么办？不是你们自己说的吗？希望像大人一样有力气。我们那是比喻，你懂不懂？息怒，夏夏，关键现在我们已经不是大人的力气了，简直就是怪物的力气。那我也是好心呐，我不是希望你们以后不受欺负吗？那你也不能不经过我们同意就改造我们呀，这是不尊重我们。对呀，对不对？你以前也不是这样啊，平时找你帮忙你还挑三拣四的，你刚才怎么了？我行了，赶紧帮我们恢复吧，现在就恢复。
没那么快啦，最快也得1-2个小时以后。1-2个小时以后？息怒，那你就快点吧。你说你这个不行，脑袋被门挤了，快点！3、2、1，走！你们，我好心送你们礼物，你们就这样对待我啊？哼，我这就回部姓。哎，不成啊，我就这么走了，也太不负责任了。不行，凭什么不行啊？他们都这种态度对待我了，我还在这干什么？哎，3、2、1，动作！启动救生舱！哎呦，救命啊！我被救生舱卡住了，我的脑袋真上闷气了，谁来救我呀？多多那是怎么了呀？奇怪啊！先别管那些了，咱们还要再等1-2个小时。妈呀，看嘛，老老实实的待着吧，别再惹什么祸了。嘿，你们还在讨论面包的事儿啊？没心情搭理。你没心情，我有心情。我不仅有心情，我还有诚意。我准备了比你那个面包大1倍的，还有2根火腿肠。这还差不多。来抢啊！来抢啊！来抢啊！别生气，别生气。你们俩走吧。凭什么你让我们俩走，我们俩就走？我说你俩是不是闲着的？闲着什么意思？就是说你俩是不是闲着的，没事就喜欢招我们？是这样，我们俩呢最近在做一个关于怒火的调查，想看看人在不同生气情况下会是怎样的。我明白了，合着你拿我们当实验用品呗？没错，来抢啊，来抢啊！打我！哎，突击愤怒，手脚微微颤抖，面部发红。哦，对了。1分钟心跳80下。快去看看，你们快走吧，你们根本不了解情况。我们怎么不了解情况呢？真诚就是一个又傻又笨又蠢的小胖子。呸呸呸！我生气了！哎，你们赶紧走吧。终极愤怒，瞳孔放大，面部发红，呼吸急促。哦，对了。1分钟心跳100下，刚才做了20下。看看，你们快走吧，别惹他啦。你不懂，科学实验就是危险的。来吧，让我看看你的高级愤怒。来吧，打我呀！愤怒！我都说了吧，你们别惹他，你们还不信？还不走？说他俩也真是的。幸亏你们俩拦着我，要不我就把他们俩打扁了。咱们还是各回各家吧，别再惹他们麻烦了。哎，我说你们俩还知道回来啊？啊，看看你们惹的祸！你什么你啊？这是不是你亲爸啊？下手那么狠？姨妈，这事不是像你想的那样的。不是那样哪样啊？难不成还是他自己弄的呀？不是你说话呀？啊？干什么呀？我让你说话呢，什么干什么呀？嗯，你一直坐我身上的？多新鲜！我都在这给你捏半天压半天了。我的腰怎么一点感觉都没有啊？啊！生着嘴人。都是他们俩害的。你们说到底怎么回事？哎呀妈，这是真不赖我们，我跟你说，我开门去。谁呀？哎呦喂，三儿啊，你这怎么了？我不是被这俩小孩给欺负了吗？然后我回家告我媳妇儿，我媳妇儿打我一顿就成这样。哎呀，你说什么呢？哦，不是。我被孩子欺负了以后，我回来告我媳妇儿，我媳妇没打我就成这样了。对，那也不能赖我们呀。还不赖你们，赖谁呀？我们家仨都成这样了，赔医药费啊！那是他先欺负我们俩的。哎，行，你还说，你解释不清楚，怎么整？不许走！你打！哎呦喂！老公啊，你腰啊！有感觉了啊！好！哎呦，
妈，你别哭了，都哭了半个小时了。谢谢你们，要不是你们，我的脑袋现在还让门挤着呢。我就说吧，你脑子得被门挤着。虽然你们又把我的救生舱弄坏了，但是毕竟你们把我救出来了，你们才是我最好的朋友，我不恢复行了。行了，赶紧把我们恢复吧。你们已经恢复了。是吗？对呀，为了感谢你们，我还要给你们一个道具。什么道具？宇宙变形治疗仪，它能把被你们打伤的人全都治好。哎，别人都说救救人他会不行，所以才送咱们礼物。我说咱怎么突然变那样了？没关系啊，反正现在咱们都恢复了嘛。哎，不过他那个救生舱舱门被咱们给拽坏了，他也回不去。但也没关系，反正一切都恢复正常了。还没呢，咱得赶紧用这个宇宙变频治疗仪把你爸和马叔叔他们治好。好。哎呀，我说你们俩。等，小红再不敢用马叔叔。救命啊！哎，怎么了？哎，姨夫，爸，我们正找你呢。别过来！别过来！我们给你治病，姨夫。治病？救命啊！你慢点，你上哪儿去啊？别急嘛。哎，马叔，来来，救怎么办？先救谁啊？还能先救谁？救姨夫呗。姨夫。